的棉花和40斤的大宝哪个更重？咱们坐电梯还要回答问题，答错就不能坐电梯。大宝哥哥肯定比棉花重啊。不对，错误。啊，竟然答错了，折到你们了。小梅快跑。啊，好累啊，连摸应该没追上吧，快进电梯。有三个字可以回答一切问题，是什么字？哪三个字这么厉害？白雪姐姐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答对了，不知道这三个字可以回答一切问题。白雪姐姐，你好厉害！我是真的不知道。答对一个问题，电梯可以上升一层楼。白雪姐姐，我们要到几楼啊？黑暗魔王的宝物就藏在五楼，我们到五楼。请继续答题，把八分成两半是多少？4+4=8，所以是0。白雪姐姐，你算错了吧？明明是4。白雪回答正确。为什么？因为这道题不是数学题啊。贝尔把冰棍放进冰箱里，为什么他拿出来的时候冰棍化了？这个我知道，因为停电了。回答正确。呀，只要再答对一题，我们就能上五楼了。一年里哪一个月份有28天？这道题好难啊，我只知道一星期有7天。让我想想，我知道了，2月有28天，我们可以去五楼了。回答错误。什么？每个月都有28天。电梯开始运行，即将到达4楼。真可惜，我们差一点就能直接到5楼。没关系，我们还可以走楼梯。我找了1圈都找不到楼梯，这下怎么去5楼啊？连电梯也不让我们再进去了。这里有2扇门。一扇门进去就会到5楼，而另一扇门进去就会被传送到黑暗魔王那里。你们选哪一扇门？小精灵，你就不能帮我们直接到5楼吗？不行，要遵守游戏规则，你们要自己想办法获得黑暗魔王的宝物。好吧，我选左边这扇门。等等，白雪姐姐，我们选不一样的门吧，这样就一定有一个人可以到5楼。可是也一定有一个人会碰到黑暗魔王，万一是你选到黑暗魔王怎么办？我不怕，只要你到5楼拿到宝物，我们就赢了。好吧，我选左边的门。我选右边的门。啊，是黑暗魔王。居然是白雪姐姐选到黑暗魔王，这下怎么办？我没有信心找到宝物。熊妹加油，我相信你可以的。啊，5楼竟然没有陷阱。我这么多箱子，哪一个才是黑暗魔王放宝物的？可惜我没有钥匙，不能打开，只能猜猜里面有什么。该选哪个呢？哈，拿到宝箱了！白雪姐姐，我们赢了！我宣布，寻宝游戏获胜的是黑暗魔王。什么？哈哈，熊妹，你没有拿到宝物！不可能，我每个箱子都去了，这个最终肯定是放宝物的。还有个箱子虽然漂亮，但是特别轻，感觉里面什么也没有。的确什么也没有，可是我的宝物就是那个最漂亮的箱子啊！这个箱子里我放的是石头，所以才最重。你的宝物居然是箱子，想不到吧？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暑假版要不要挑战？现在开始。熊妹，要还是不要？我是第一个，运气应该不会太差，我要。恭喜你，熊妹，这个暑假的作业增加66卷试卷。熊妹，要还是不要？66张卷子，我都有心理阴影了。但是我相信我的运气，我要。恭喜你，熊妹，你获得附加条件，用脚写完66张卷子。我的天呀！下一个，贝尔，要还是不要呀？我听妈妈的语气不太对，我不要。贝尔，你确定？那我还是要吧。恭喜你，贝尔，你获得了一个游戏机。耶！我就知道妈妈最疼我了，我也要再来一次。贝尔，要还是不要？要要要，当然要。嘿嘿，我猜这次是芭比娃娃。贝尔解锁附加条件，游戏机10年后才能启动。啊，妈妈，这样我选到游戏机也玩不了了。下一个，大宝，要还是不要？不要不要，有了只会增加作业，选到游戏机也不能玩，我还是不要吧。你确定吗？确定确定。恭喜你，大宝，跟30天假期擦肩而过。我这是运气好还是运气差呀？还要再来一次吗，大宝？再来一次吧，这次不管是什么我都要。大宝，恭喜你，可以比别的同学多上100天的课，学到更多的知识。No， 100天课，哎呀，不止暑假得上课，连寒假的30天也没进去了。呵呵大宝，我们这样不
不好吧？没事没事，相信我，只要给要不要机器吃100包辣条，他就会认识你。然后呢？嘿嘿，这样在挑战的时候，他就只给你好的选项了。要不要挑战？现在开始。贝尔，要还是不要？嘿嘿，要要要。贝尔和你的芭比娃娃。贝尔，要不要？要要要。真的有用，太好了。下一个，大宝，要还是不要？当然要。你确定吗？当然。大宝获得玩具飞机一架。好，我继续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全是小学生喜欢的玩具？大宝，要不要？你要小心考虑一下啊。晚上阿姨，别想蒙我。我要，我当然要。有问题，让我看看真相之镜。不要，不要看。果然有问题。贝尔，你来说，怎么回事？事情就是这样的。哼，你们这是作弊行为，我没收你们全部玩具奖励。我错了，不要没收奖励。这么想要奖励，奖励你们两个人每人200张试卷，再加100天假期不准看电视。小朋友们点赞收藏视频，我们下次再见。盲选画画接力开始。我来了。请选择工具，一还是二？我选二。二肯定是颜料。熊妹选中饭钱，大家要用饭钱作画。什么？怎么是饭钱？完了完了，我来了。请选择你要画的内容，选一还是二？老师，你说我选哪个？我是不会告诉你的。好吧，我选一。大宝选中自己的画像。什么？我不要画自己。抗议无效，该下一个人了。好吧。终于该我了。老师，现在进行到哪一步了？你该选绘画地方了。你是选一还是二？我选二吧。白雪选中鸡蛋。鸡蛋？不是吧，我们要在鸡蛋上作画。老师，你再要选一次吧，我要选一。不行，每人只能选一次。这个怎么办？大家知道了肯定会怪我的。下一个，我来了。老师，你快说，我选的是什么？贝尔，你选的是辅助功能，这里有彩蛋，你可要好好选啊！耶，太好了！我要是选择了厉害的辅助功能，大家都会夸我的。那你是要选一还是二？老师，你等我考虑一下。选哪个好呢？点兵点将点到谁就是谁。好了没有？好了好了，老师，我选一。好，一非常棒。老师，你这笑不对呀。老师，我不选一了，我选二。你确定？老师，我选二，你怎么也笑啊？哎呀，老师你别笑了，怪吓人的。贝尔，再让你选一次，你是要选一还是二？我选二。不管了。贝尔，摘下你的眼罩看看，二是什么？是什么呀？任务加倍。什么意思啊？任务加倍的意思就是你们需要在同一个鸡蛋上用发卡画2幅大宝的画像给我。什么？在鸡蛋上画还是用发卡画大宝？可恶，这都是谁选的？什么？在鸡蛋上画？谁选的？是我。那是谁选的发卡？是我。谁选的画大宝？是我。那又是谁选中的任务加倍？不好意思，是我。鸡蛋那么小，还要画2幅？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。哎呀，要是明天交不了作业，我们就是0分。怎么办？我们只能找人帮助了。我们去找巫婆婆帮忙。巫婆婆，你能帮我们用发卡在鸡蛋上画2幅大宝的画像吗？说什么呢？这怎么可能？找巫婆婆也没有，都怪我们，都是我们自己选的。发生了什么事儿？大宝，你怎么哭得这么伤心？事情就是这样的。是这样啊，这没什么大不了的，老师只是跟你们开玩笑，不会这么为难你们的。交不出作业就坦白告诉老师就好了。可是我们不敢。是呀，我们不想得0分。那我去替你们说。吴伯伯真好，看来我们不用担心完不成作业了。是啊，点赞关注我，我们下次再见。妈妈，你在哪里啊？我的水果宝宝在哪里呀？妈妈，我是桃子宝宝，快带我回家吧。桃子贝尔，终于找到你了，我们快回家吧。妈妈，我也是水果宝宝，你带我回家吧。白雪，你是蔬菜宝宝，大家都是用西红柿炒菜的，你得找你的蔬菜妈妈。我想回家，蔬菜妈妈，你在哪里呀？西红柿白雪，你有没有见到我的蔬菜宝宝啊？蔬菜妈妈，我就是蔬菜宝宝啊。可是西红柿酸酸甜甜的，应该是水果宝宝。蔬菜妈妈，你在这里呀？我是茄子蔬菜宝宝，快带我回家吧。我的蔬菜宝宝在这里，我们回家。我到底是蔬菜宝宝还是水果宝宝啊？白雪姐姐，你怎么也在哭？蔬菜妈妈和水果妈妈都不要我。我也是。
我是香蕉水果宝宝，我也是水果宝宝，我是葡萄宝宝，我也是水果宝宝，我是黄瓜宝宝，你才不是水果宝宝，我就是我就是。你有香蕉这么甜吗？没有。你像葡萄一样酸酸甜甜的吗？也没有。那你就不是水果宝宝。我的水果宝宝在哪里呀？水果妈妈，我们在家。香蕉宝宝、葡萄宝宝，你们在这里呀？快跟妈妈回家吧。呀，回家了。水果妈妈也带我回家吧。可是你不是水果宝宝啊，我不能带你回家。黄瓜大宝，你得找自己的妈妈。我们回家了，再见。我的妈妈在哪里？是蔬菜妈妈，蔬菜妈妈，你是来带我回家的吗？你是黄瓜宝宝，不是蔬菜，我不能带你回家。小朋友们，我到底是蔬菜宝宝还是水果宝宝啊？我想回家。就是这样，蔬菜妈妈不要我，水果妈妈也不要我。这是怎么回事？难道我们没有妈妈吗？徐大宝，你们怎么哭得这么伤心？我们找不到妈妈了。不要哭了，我帮你们找妈妈，精灵之力。精灵仙子，你找我什么事？这里有两个你的孩子，找不到妈妈在哭呢。啊，是西红柿半絮和黄瓜大宝啊！我可怜的孩子，你们不是水果，也不是蔬菜，但是你们有一个共同的名字，是什么？是食物啊！你们都是可爱的食物宝宝。我们是食物宝宝，妈妈，我们终于找到你了。点赞关注，下期更精彩。把大宝带走。妈妈，我错了，电动机器人，把大宝还给我吧。不可以，带走。大宝，妈妈对不起你。委屈妈妈，你怎么了？是这样的，这小精灵，你能帮我吗？我不能帮你，这是童话王国的新规定，你只能去找新国王帮助你。妈妈，我要出去玩。好的，妈妈陪你去。妈妈，我们玩的游戏你不喜欢，而且都是小孩子的游戏。没关系，妈妈在一边看着你们玩。妈妈，我已经长大了，不用一直陪着我了。妈妈今天怎么了？一直跟着我。哎呀，妈妈不想离开你，时间马上就到了。原来妈妈不想离开我呀。那妈妈，我们一起去吧。3、2、1，时间到了。哎呀，你快出去吧，别天天在家，让我一个人在家清静清静。啊，妈妈你怎么回事？刚刚还一直陪着我，现在跟变了一个人一样。贝尔，你不是要出去玩吗？快去吧。好奇怪呀，算了，我还是去找白雪吧。妈妈妈妈，白雪，你看时间已经到了。时间？什么时间呀？当然是陪你的时间。我怎么听不懂呀？新国王颁发的新规定，白雪，你今天不要离开妈妈了。什么新规定呀？就是王后，隔壁王国的人找你。白雪，妈妈先去忙，之后和你说。到底是什么新规定呀？白雪，大吉吉，白雪，我跟你说，今天我妈妈很奇怪，我妈妈也很奇怪，好像是什么新规定。新规定？什么新规定啊？我不知道，妈妈准备和我说的时候就出去了。贝尔白雪，文雪阿姨你好。文雪阿姨你怎么了？贝尔白雪，你们知道新国王是谁吗？新国王是这样的，大宝上厕所的时候太臭了，我没有陪着他，他就被监督机器人带走了。什么？机器人带走大宝？为什么？因为我陪大宝的时间还不到。时间？我想起来了，我妈妈今天也一直看着时间。是啊，我妈妈也是突然让我出去玩了，是时间到了吗？可是新国王到底是谁呀？妈妈，是大宝，大宝你回来了。文雪阿姨，你以后不能再这样不陪伴大宝了，不然大宝又会被监督机器人带走的。我知道了，我会好好陪伴大宝长大的。夜魔王，新国王不会就是你？怎么会是我？孩子，我来陪你们了。爸爸们也来了，到底谁是新国王呀？我可不能让他们知道谁是新国王，大家也不要告诉他们。爸爸们也回来了，这真是太好了。喜欢这期视频就点击告诉我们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